正如我们在学习运放一开始的时候说的那样，运放是早期模拟计算机的重要的组成部分。即使在今天，它在模拟电子电路当中依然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所以，下面我们就来学习几个用理想运放构成的非常有实用价值的电路，同时呢，也帮助大家掌握分析含有理想运放的负反馈电路的方法。对于由理想运放构成的含有负反馈的电路，如果不做特别说明的话，我们在这一部分当中讨论的都是它工作在线性区间的情况。也就是说，有虚短和虚段两条性质。虚短就是 U 正等于 U 负，而虚段呢，就是指 I 正等于 I 负等于0。跟我们前面分析其他的电路一样，我们所依据的仍然是元件约束和托普约束。元件约束指的就是元件的端口性质，而托普约束呢，无非就是 KCL 和 KVL。有了这些性质，我们就可以对电路来进行分析。我们看第一个电路，称之为电压跟随器。电路很简单。那么根据理想运放的虚短性质，显然 U 负应该等于 U 正，那么就应该等于 UI， 而这样一条连接线就保证了 UO 也是等于 U 负的，因此输入输出关系 UO 就等于 UI。 那有同学显然会感到疑惑，现在输出和输入之间并没有任何数值上的变化，为什么非要加这样一个电路呢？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路现在有哪些特点。第一，显然是它的输入电阻现在变成了无穷大，因为现在从输入端看过去，由于运放的同向输入端和反向输入端之间有虚段性质，因此的话，它的输入电阻无穷大。第二，它的输出电阻是等于0的。这一点呢，我们从图上并不能直接看出来，请同学们课后回去自己推导一下，怎么样求这个电路的输出电阻。下面我们举一个例子，大家能够更清楚地看出这个电压跟随器的作用。比如现在我们有一个电压源 U1， 但是呢，我想得到一个数值比 U1 小的电压信号，那我们当然可以用这样一个简单的分压电路。U2 等于 R1 加 R2 乘以 U1， 但是这个电路一旦带上负载 RL 以后，大家可以发现，现在的 U2 和 U1 之间不再满足我刚才的这个关系，也就是说，输出电压 U2 是随着你负载的变化而变化的，那这当然不是我所期望的。现在如果我在 U2 后面加上一个电压跟随器，大家来重新分析一下。这是一个带有负反馈的电路，因此它的虚短和虚段性质是成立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根据运算放大器的虚段性质，这条线上的电流 I 始终是等于0的，因此这一点的电压 U 正始终是应该等于R1 加 R2 乘以 U1， 而再根据理想运放的虚短性质 U2 就应该等于 U 负，那应该等于 U 正，所以 U2 等于 U 负等于 U 正，始终应该等于 R1 加 R2 U1。 负载 RL 的变化并不会对我的输出产生影响。这就是电压跟随器的作用。那它一般用在电路当中，实现前后两极电路的隔离。好，再看第二个电路是反向比例放大器。同样的，我们所依据的仍然是理想运放的虚短和虚段性质。根据它的虚短性质，那就应该有 U 负等于 U 正，而根据它的虚段性质呢，就应该有 I 负等于0，I 正等于0。I 负等于0说明
I1跟 I2 是相等的。那既然 I1 和 I2 相等的，而 U 负等于 U 正呢，这儿又是接地的，所以这儿也是等于0的。因此我们就可以得到 I1 可以表示成 UI 除以 R1， 而 I2 呢则可以表示成负的 UO 除以 RF。那显然给出 UO 和 UI 的关系应该等于负的 R1 分之 RF 乘以 UI。 可以看到输出和输入之间有一个比例系数，并且这个比例系数是一个负的，因此称之为反向比例放大器。好，再来看第3个电路，同向比例放大器，或者叫非反向比例放大器。仍然是依据理想运放的虚短和虚段性质。虚段指的就是 I 正和 I 负都等于0，而虚短呢，这是 U 正等于 U 负应该等于 UI， 因为这条线上没有电流流过，所以 U 正是等于 UI 的。好，那现在 UO 应该是等于 R1 加 R2 除以 R2 乘以 U 负，把 U 负和 UI 的关系带进来，就应该等于1加上 R2 分之 R1 乘以 UI。 显然这个比例系数是一个正的，因此我们称之为同向比例放大器或者非反向比例放大器。但是和刚才反向比例放大器的关系 UO 等于负的 R1 分之 RF UI， 它的绝对值可以大于1也可以小于1不同，这个同向比例器它的比例系数始终是大于1的。因此就请同学们考虑一下如何去设计一个比例系数小于1的同向比例放大器。